古猪肉哈，都是农户里养的四百斤以上的，咱山庄用的猪肉哈，全是四百斤以上的土猪肉。你看这。超级炖鸡，关键是这个松骨哈，山上采的这个松骨啊，非常的关键啊。哎呀，好人弄的这种香味啊，非常的自然，一句话，喷香。